子宫对女生的重要其实毋庸置疑，子宫是我们女生一生之中最值得投资和保养的房子。我们平常很多生活习惯会在不经意中糟蹋子宫和伤害子宫，其实自己都会不自觉。第一条，没有科学的避孕，意外怀孕去做人工流产。人工流产的风险是出血和残留、感染还有穿孔等，长期来说还会造成子宫粘连，还有盆腔炎。而且如果你做的次数越多，风险就会越高。还有第二点就是长期的负压增加，比如说长期的慢性咳嗽和便秘，蹲的时间太长就会让你的负压增加，会造成你的盆腔功能障碍，还有尿失禁。第三点就是超重和肥胖，如果你管不住嘴又不运动，如果你的体重超出正常范围15%，就会增加子宫内膜癌风险3倍，因为超重的脂肪细胞会额外增加雌激素，对你的子宫内膜就是一个刺激。第四点就是不卫生的性生活，病原体会通过阴道进到子宫，会让子宫内膜造成内膜炎，所以爱护子宫从日常点点滴滴做起。